我先介绍给各位，我再来重新介绍给你们。好，来，这个叫气瓶头，对不对？气瓶头上面有什么？防爆螺丝，这个叫旁边这个叫防爆螺丝。气瓶嘴，对，气瓶开关。好，介绍的时候就变成气瓶头、防爆螺丝、气瓶嘴、瓶身、瓶底。这边上面有写制造厂商、制造日期、出厂日期，编号80立方3000磅210公斤。这个气瓶就介绍完毕了，知道吗？要记起来。哦，制造厂商、制造日期、出厂日期，哦，出厂编号，你只要这边你要念出来就好了。有念出来，80立方3000磅210公斤，一定要念出来。哦，所以说这一台这个气瓶是210公斤的，它是3000 psi 比3000磅，哦，这样子，这样知道哦，这个是瓶头、瓶身、瓶底。完毕以后，这个介绍完毕就好了，气瓶就介绍完毕了。换介绍什么？调节器。这个调节器先拿起来放旁边。完毕，我们要顺序，先介绍 BC。BC 介绍的时候，手穿过去。哦，先穿过去，为什么？我们右手穿过去的话，变成冲排气阀是要从左手拿，这个叫冲排气阀。哦，上面食指的地方是泄气，右手的地方是充气，这个叫冲排气阀。左右气囊，哦，左右气囊，束缚，腹扣，胸扣，转过来，上快速泄气阀。下快速泄气阀，气瓶固定带，有没有记起来啊？啊，有记起来啊，都记起来了哈。完毕后，介绍完毕这里以后，就开始画上去哦，就是开始组装哦。哦，就组装上去了。我们现在组装的时候，气瓶嘴要跟它的上圆顶成平行，压下去，这边有一个那个提带嘛，提带已经帮你铺理好，你可以扣上去，压到底就好了，它就对它，有没有？成平行，成平行以后，记得我们开始要扣上去，夹上去，好了以后我们要弄一下，看我有没有固定好，好，固定好以后再开始介绍调节器，来，这个叫调节器。我们的主二极头永久是在右手边，所以说我们在介绍的时候，你可以这样子拿，右手就是主二极头嘛，对不对？来，开始介绍一极头，这个叫一极头，知道哈？一极头，固定螺丝，这个叫固定螺丝，防尘盖，这是什么？固定螺丝。固定座，哦，来，开始喽。这个叫主二极头，副二极头 ，BC 接管，三表，好，这样子好了哈。来，打开固定螺丝，取下防尘盖。好，完毕后，右手边是什么？主二极头嘛。就这样子放上去就好了。完毕后就锁上去。等到我们锁上去的时候，记得到底的只要3指的力量就好了，因为等下开机它会有压力，3指的力量锁紧就行了。开始接上 BC 接管。好，接上以后，这边好，给它连起来。接上以后，我们要开始开气。开气的时候，这个叫高压管嘛，这个叫3表，这里3表的什么深度表跟压力表在这里。因为我们要防止它有破裂，就是有裂开，有没有？一开气可能会爆，所以说我们开气的时候要把这个2个表放在我们的什么杯架上面压着，开气，慢慢开。
开了以后，开到最大，打到最开，对不对？回转一圈，转到底了，回转一圈，好，报残压。好，我们现在报残压，这边残压表在下面，一看就知道，像140，就报140。好，完毕后开始要上桩。到这里来，我们就开始要上桩哦。男孩子上桩，哦，单人上桩；女孩子上桩，双人上桩。因为我们女孩子比较多，哦，我先做男孩子的。哦，束缚要拉开。单人上桩的时候，男孩子记得看好，抓着桶底，有没有？桶底抓着，有没有？抓着桶底，你可以侧一边，就比较好穿也可以。侧一边是不是可以穿过去了？有没有？好，穿过去以后看好哦，这边有一个调整带，有没有？往上往下拉下去，束缚先束起来，好，复扣，哦，拉紧一样，胸扣。现在的次序到这里以后是胸扣复扣。胸扣是最后，对不对？等一下要拆的时候，要从胸扣开始拆。好，一样拉紧，拉紧到这里来的时候，不好意思啊，拍屁股，摸桶底往前滑。为什么？这个就抓得到，这里也一样，有没有往前滑？是不是到了？到这里以后，记着哈，然后到这里以后，班长，副班长，等一下就帮他们照相。手伸直，哦，7只手哦，7只手，食指抓着，哦，充气排气，充气的时候是点充哦，叫充气，泄气就是泄气。好，来这样子照相，照一张相，放下来，好，知道吗？好，放下来以后就开始要拆喽，好，开始我们要开始卸妆，好，我们要开始卸妆，卸妆的时候是从哪里开始拆？从我们胸扣开始拆，好，胸扣刚刚是胸扣最后嘛，现在胸扣打开，拆开，复扣，有没有？束缚，好，我们这个可以拉到最上面，拉开，知道吗？拉开以后，你要手要从这里伸出来也可以，好，要把它解开也可以，知道吗？通常解开会比较好那个，好，快速，这里有快解扣，一解开。这个师傅拿掉了，往前这样就好。好，放下来以后，再把我们的快解扣给它扣上去。哦，这个是男孩子的着装哦，来女孩子的来一个女孩子，男孩子好了，男孩子好了。啊，你先来，女孩子，女孩子的着装只要站前面就好了。因为你有前半，所以你站前面，哎，这样子，好，手就这样子就可以，手这样子，好，再不然就不用，前半就是把抓着，来，你上来把它穿上去，前半关系就是这样，女孩子跑步就不用这样穿，直接穿上去，好，拉这里呀、这个。固定带啊，往前往上往下来跳，往下拉，有拉到底的，好，拉到底，就这样子哈，上来就是这样，好，先不要动了，现在等还没来，现在来开始卸的时候一样，先拆开的话，女孩子来先打开，把那个松开，哦，男孩子就帮他抓着哦，有没有？你是他前半就给他扶着就好了，你就可以脱了。哦，直接脱吗？就是直接脱了，手伸出来脱掉就好了。有没有？有前半就很好，男孩子就是前半嘛。好，到这里卸下来，到这里的时候，我们要开始做什么动作？一下来就要卸掉了，先把什么气瓶关起来。好，气瓶关起来以后，啊，开始做泄压的动作。所谓泄压就是来主二气头、负二气头拿起来，要把它卸掉才有办法打开了，一定要卸掉。哦，卸掉以后，开始把鼻吸气管摘下来。
这边才有办法打开哦。好，打开以后我们要做什么动作？这个动作没有做0分。这是我们出来的话有水的要清理，现在没有水我们都没办法，只要知道有清理气瓶头的动作就好。记得防尘盖一定要盖，防尘盖没有盖0分，为什么知道吗？不是堵塞，你没有盖好的话，你直接给它丢到清水里面。今天讲一个简单，这个里面的水如果有灌进去的话，从主二级头、负二级头还好。如果它水只要有一段在我们的高压管里面，气灌进去，它打到里面去会变怎么样？来爆残压190，15分钟爆残压还是190。好，人家已剩下150了，爆残压它还是190，第3次爆残压190，你就开始紧张了。我的到底是多少？好，懂意思吗？所以这个哈，以后也给它，不管去租也好，跟教练用也好，一定要把它盖上。去外面的前店租也一样，帮他们盖上。以后你去给他租装备的时候，拿起来就不会拿到没有盖防尘盖的，一定都盖的。如果说你是拿到没有防尘盖没有盖，就是以前你一定有没有盖过，啊，会那个的啊，好轮回的啊。好，到这里来，完毕后折好，这个会不会折？记得啊，到这里来，一定要像这样折哦，是圆形的，这样知道吗？很简单哈，等一下你们就知道了。好，就放着，放旁边，放好以后，打开，拉起来，放地上，放地上，哦，要这样子放，这样子放，放地上以后，把束缚起来。开始弄好的时候，记得哦，打开以后，把我们的调节器放进去以后，到这里来，对不对？记得要讲一句话啊，挖斜面镜呼吸管也放在里面，3宝都要放在里面。好了，弄起来，好，这样子叫组装完毕又卸妆了，这样子就结束了，这样知道吗？有没有问题？